有小孩子每次咳嗽，像我女儿每次咳嗽来什么土方，煮饭你敢吃咩？我听看看。他们讲就是去扒这些也一点红啊，百日咳啊会好啊。你外面有很多啊，那个这样一条上来有一朵花，他们叫一点红哦，止咳的，这样来煮啦。还有那些什么叶什么猪叶啊，叶虾猪，叶虾猪你有那个马路边，只是你敢吃咩？它喷药水的，现在不像我们以前上班的。叶虾猪那个叶子哦，下面有珠的嘞，你和那个一点红一起煮，他们讲百日咳吃了好了。我这里我去扒嘞，可是我想我怕嘞，我看他喷那些，不是啊，喷那些蚊子的药啊，杀蚊子的药，你敢吃咩？不敢嘞。除非你回去那些野生的地方，这样会他们讲煮冰糖会好。你买那个好像我们家里种的薄荷啊，我这边有啦，是没有放农药。你拿去煮炖冰糖给他咯，炖冰糖，这样喝冰糖就可以了。啊，炖冰糖试看啊，炖一点点水这样，这样一半杯炖哦。那小孩子要吃咩？你要吃。